觉得前有大山很难跨越，但是后有追兵，还有很多兄弟虎视眈眈，准备要超过我家们。所以喜欢小绿的话，咱们可以献出你们的小礼物、小心心、小啤酒，或者是咱们帮小绿点点赞，占个榜，让小绿看到直播间还有喜欢我的家人在，还有愿意支持小绿家人在，好吗？家人们，支持一下2班小绿，来卖甩锦衣。好，确实像锦衣说的一样，我们每天很辛苦的给大家演奏架子鼓，每天给大家展示最棒的一个才艺，最棒的一面，也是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但是我也想像阿武一样优秀，我也想像他一样有一次能够放大屏机会，我也想站在那份高山面前，向着所有人证明说，小绿你可以，小绿你很优秀。所以如果现在直播间还有喜欢小绿同学的话，咱们争取那1.6万那座高山，好吗？不管咱们争不争取，它最后结果如何，但是我相信不想争。谢秀水，感谢西井入水，谢谢。